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程毅扔伞的真相。下雨瞬间，果果第一反应不是遮自己，是护灯牌。昆山那场雨，我翻来覆去想了很久，直到现在才真正读懂。程毅当初毫不犹豫扔掉雨伞的那一刻，到底意味着什么？演出当天，天空突然下起了雨。其实很多果果都提前准备了雨衣，可真正让人破防的是，下雨之后，他们第一反应竟然不是把雨衣穿在自己身上，而是赶紧拿雨衣去保护手里的灯牌。那一刻真的特别想哭，因为他们很清楚，程毅或许不可能认出台下的每一个人，但他一定能够看到那片属于果果们的绿色灯海，也一定能看到一块块为他亮起的灯牌。所以当雨水落下来时，大家宁愿自己淋湿，也要先把灯牌护好。精心化好的妆花了，衣服湿了，头发被雨水打乱了，好像都没有那么重要。只要灯牌还能亮着，只要程毅站在台上时，依然能够清清楚楚看到那一片绿色，他们就觉得值得。每一块灯牌其实都不只是一块灯牌，它背后是一个为了赴约奔波很久的人，是一份提前准备好的心意，也是无数果果跨越距离来到现场后，想要亲手交给程毅的偏爱。所以当程毅登台的那一刻，满场绿色汇成浩瀚的绿海，那种震撼或许远远不只是视觉上的壮观，他看到的是几万份真心在雨幕里依然亮着，也终于明白为什么后来程毅宁愿让自己的高定被雨水淋湿，也选择把伞扔掉，陪大家一起淋雨。因为他看到了，他看到台下那些本该用来给自己挡雨的雨衣，此刻却一件件盖在了灯牌上。看到大家明明可以保护自己，却把最优先的位置留给了那片绿色。所以他不愿意一个人站在伞下，既然大家都在雨里，那他就陪大家一起淋。老话说得真好，今朝若是同淋雨，此生也算共白头。或许这句话放在那一刻真的格外动人，因为喜欢从来都不是单向的奔赴。当台下的人把自己的真心捧出来时，台上的人也在用自己的方式认真接住。演出接近尾声时，程毅张开双臂，像是在拥抱整个场馆，也像是在拥抱每一位千里迢迢赶来见他的人。随后，他又深深鞠了一躬，把最真诚的感谢送给了台下。他说：“有我们，他很幸运。可在果果心里，又何尝不是一样呢？能够在人海里遇见这样一个人，能够因为喜欢而拥有一次次热烈奔赴的机会，本身就是一种幸运。那场雨最后会停，灯牌也终究会熄灭，可那一晚的绿海和雨幕，大概会一直留在很多人的记忆里，因为那不是简单的一场演出，是台下的人拼尽全力护住一片绿，是台上的人毫不犹豫扔掉一把伞。你护住我的光，我便陪你淋一场雨。这大概就是程毅和果果之间最浪漫也最温柔的双向奔赴。